听说服装店更新免费发型了，而且听他们说非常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那我去问问小镇的人觉得好看吗？防止吓着路人，我先换个帅气的假发盖住。我还没进门呢，怎么就拿着斧头吓人了？正准备出发找其他人时，突然抬头一看，怎么天上还有2个人？正当我好奇是怎么上去时，上面一个男的突然跳下来了，然后他还模仿我穿搭，是什么意思？然后我就加他好友，想叫他带我一起上去，结果他说他也上不去，是上面的人带他上去的。你说的是这个爱跳舞的小姐姐吗？然后上面跳完下面跳吗？我还是靠我自己上去吧。失败好几次，终于上来了，但没想到他们居然在下面夸我。顿时感觉小镇的人都挺友好的，学会了必须拉上我的好兄弟上去，学着点，下次就轮到你带我了。没想到他又掏出食物奖励我，我来了句：你也太好了吧！没想到他说：好朋友，以后会找我打卡吗？会的。